亲爱的牧师师母啊，弟兄姐妹们，大家平安。我是启昌区凯丰研新小组的志深啊。民国98年的时阵，我那时候37岁啊，开始养成稳定抽烟的习惯，平均一天啊，约抽一包烟。或许有人会说：“啊，你那有个上台啊？”是的，这个坏习惯我也是有了。我只是外表看起来较强壮，但其实在面对生活周遭环境时，我的心灵的确软弱，没有力量。我太太在医院上班，常会看到一些因抽烟而导致血栓孔的影片，故常常忠告规劝我不要再抽了，会死人的。我虽然也知道抽烟不好，但每每啊，还是身不由己啊，跟烟瘾来妥协了。也曾经有人建议我改抽电子烟，对身体伤害或许可能较小，但骄傲自大的我，内心第一个反应就是 No， 因为我个人认为那没有针对根本的原因去解决，只是换汤不换药，心里一样被挟制住而无法得自由。我不相信我当当一个5尺以上的查甫仔，竟然没有办法胜过一根短短3寸的香烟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就下定决心，靠我自己的意志力要来戒烟。结果我听说那个一个习惯养成要7749天，结果我戒了52天，第53天啊就破功了。给自己合理化的理由是：哎，压力大，需要思考，或心情不好才会想再抽。或许这就是所谓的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后来有一阵子，我无意中在教会迷上了灵修，就是每天早上跟随教会的进度，短短的几节经文，并加以思索神的话语。一段时间后，感觉负面情绪变少了。所谓负面情绪，就是例如一些压力、忧虑、恐惧等等，就算上来也很快就能退去。理论上我那阵子的生活工作应是较愉快较轻省的，但怎么抽烟的数量没有变少，反而又增加了，由一天的一包变为2包，且常把烟当零食，一根接着一根。这时我感觉啊，那不对哦。于是我就跟太太再说这件事，太太就说一样的话：这样会死人的。于是我隔天就不抽了，就不再被烟所挟制住。为何太太一样的那句话，这样会死人的，而之前无动于衷，但这次却容易说不抽就不抽了呢？我想唯一最大的差别就是我每天有在灵修，我感觉到我的灵里越来越洁净，且得到饱足感，不需要再靠烟来得到片刻性的满足啊与释放。当然要过几个月后，偶尔难免也是会想一下，但这时我感觉到灵里已越来越健康而有力量，可以轻易就拒绝了。后来又发现一种更有果效的方式，就是说谎言啊，一直塞家里的塞过莫大的卡达。平常啊，或负面啊，情绪上来的时候，我拢靠这味啊，让圣灵用说不出的叹息为我祷告，故抽烟已不再是我的选项了。以前我总是软弱的，几乎整天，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忙负面情绪的解套。被负面情绪及一些瘾啊追着跑，我把它统称被魔鬼追着跑。
但自从我方言祷告后，仿佛我的灵里越来越刚强，有一股主动出击征战的力量，故现在已经反过来，化被动为主动，换这些负面情绪啊，仇敌的谎言啊，被我追着跑。说夸张一点，仿佛我灵里刚强到有一股主动啊，可以向魔鬼挑衅、呛下的力量的意味。若硬要用一句属实的话来形容，就是何大力买造。感谢神，哇，太奇妙了！这写照也有如《生命记》28:7，仇敌来啊，攻击你，耶和华必使他们在你面前被你杀败。他们从一条路来攻击你，必从七条路逃跑。感谢赞美神。现在抽不抽烟啊，是我说了算，烟瘾绑不住我了。又如牧师常说的，外行人看热闹，内行人看门道。我从这过程中得到的启示是，灵修有效吗？有。说谎言有效吗？有。但这仿佛都只算神计划中的某一项工具武器法宝，真正的关键其实在于委身教会与神连结。神自然有一套为我们每个人量身定做的计划，要来造就恩赐给我们。怎么说呢？就如一开始，我不太喜欢用心读经啊，但我没有离开教会，神巧妙的安排，先让我无意中在教会对灵修上了瘾，每天自然就会好奇，主动想去灵修，看看神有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，自然与神连结，让我灵里渐渐可以恢复健康。这也仿佛神为我施打了第一剂疫苗。接着仿佛神也了解我也没啥爱背经文，圣灵的宝剑施展不出力量来。故几个月后，神又让我无意中不小心方言也上了瘾，让我借由圣灵来为我祷告。这仿佛神又安排我施打了第二剂疫苗。接着仿佛神也是跨到回去啊，神，这仿佛神安排我施打第二剂疫苗嘛，让我灵里啊又迈入更进一步的刚强，越来越有力量。心有余而力不足，也已走入历史。目前我不再被任何的瘾啊、仇敌或负面情绪追着跑，而上周又开始在上男人是勇士的课。虽然我不清楚这课程会再擦出什么样的火花来，但我相信这是神准备要帮我施打的第三剂疫苗。因我仿佛已看到将来我已上完课而站在台上做见证的画面了，故我相信只要委身跟随教会，神会为我们量身定做一套最适合我们变刚强的计划。我们的未来是有盼望的。感谢神。以上是我的分享。